据美国拳击媒体披露，前重量级三冠王刘易斯近日通过社交平台严厉抨击了约书亚及其团队。由于约书亚的推广人赫恩已安排约书亚在3月8日对阵前 UFC 重量级冠军纳甘诺，比赛依然是在职业拳击规则下进行。刘易斯认为这种操作对约书亚没有任何好处，而且即便赢了纳甘诺，约书亚也不配挑战傅里 VS 乌西克的胜者。刘易斯曾在1999年完成了对 WBA、WBC、IBF 三大组织的兼并大业，是迄今为止最后一位重量级一统拳王。当时 WBO 组织的影响力并不大，所以当时刘易斯将三大组织兼并就算是集合了所有重要王位。而在2月17日，傅里与乌西克的交锋是有史以来首位兼并 WBA、WBC、IBF、WBO 重量级四大组织金腰带的战斗。除非比赛出现平局或无结果，最终定会产生本世纪第一位重量级一统拳王。对此，刘易斯直言不讳地抨击道，纳甘诺本人没有问题，他已经做到了所有该做的，但是约书亚选择纳甘诺就太跌分了。即便约书亚击败了纳甘诺能说明什么？毕竟纳甘诺只有两场正式职业拳击赛的经历，可约书亚万一输给了纳甘诺，这种场面是无法想象的，堪称灭顶之灾。假设约书亚连续击败了瓦林和纳甘诺，他凭什么就能得到挑战傅里 VS 乌西克胜者的资格？他还补充道，我觉得帕克 VS 张志磊的胜者更有资格挑战傅里 VS 乌西克的胜者。从刘易斯这番话可以感受到，他对约书亚及其团队的选择很不满。尽管纳甘诺是不被看好的一方，但他毕竟有重拳，假如约书亚的下巴被纳甘诺抡上，约书亚可能又要玩完。选择这样一个半路出家的对手，约书亚就是为了钱。虽然胜算很大，可一旦输了，他将万劫不复。此外，刘易斯也顺便盛赞了张志磊，如果张志磊能在3月8日过了帕克这一关，他下半年注定将迎来赚大钱的机会，要么被 WBO 组织扶正成为正式世界拳王。正式拳王的出场费肯定比过渡拳王要高出几倍甚至几十倍，要么得到挑战傅里 VS 乌西克胜者的机会，出场费也会有几何式增长。但一切的前提都是要先击败帕克，如果输给帕克，张志磊很难再回到现在的竞争行列了。至于约书亚能否战胜纳甘诺，张志磊 PK 帕克的结果又会如何，让我们拭目以待。今天的节目就到这，如果你喜欢我们的节目，欢迎点击右下角